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生不伤悲。周杰伦、刘德华同台，地表最强飙唱忘情水。周董十五日起一连在香港红磡举办十场地表最强二演唱会，尤其二十五日最终场不得了了。雷声风雨大，天王华仔登场啦！下面歌迷根本赚到，好犀利哦！哎呦，终于请到你了！没有。我好感动啊！当然感动啦，华仔可是有7年没在香港开唱了，这也是他从去年年初坠马受伤后首度站上表演舞台。其实两人看似交集不多，但华仔专辑曾收过周董的歌哦。而在周董没出道前，其实跟这个华仔见面的时候啊，是在吴宗宪的一个餐厅，我在那边对打工赚钱，想说哇，刘德华来餐厅，赶快唱我写的歌。宪哥，这首歌是想要写给刘德华的，你赶快叫他听一下。然后我唱完，刘德华还在吃面。没有，你知道我吃面在想什么？哦，在想。我就想到，哎，这首歌真的太适合我。我的 producer 跟我说的，producer 他说那个顾红，我们要找，我要找红的人写歌这样。周董也在华仔面前大秀拿手魔术，好紧张啊！怎么第一次变魔术这么紧张啊？我也替你紧张了。好险没在天王面前捞鬼，在场双帅更合唱华仔经典歌曲《忘情水》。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生不伤悲。就算我会喝醉，就算我会心碎，不会看见我流泪。娱乐动新闻，你们都很感动吗？对不对？报道。